没有差的很多啊。白色的检查正常哈，没做检查正常，包括甲状腺看起来功能比较偏低一些些哦哈，嗯，其他就是记忆检查是稍差一点点，没有差太多，差一点点而已。焦虑程度八年正常，26分20分，所以稍差一些些了哈，其他就是短时期比较差一点，其他还好。接下来的话，下一步就跟做进一步的智能评估，我们会再检查一个肝肾功能看一下哦，然后在下个月9月2号再回诊，那一天会做整体评估。好，再安排去抽个血，来抽个肝肾功能检查看看。那不一样的东西，现在看肝肾功能有什么异常哈。另外的话，就等到下个月这个9月2号再回诊哦。9月2号那天9点半要准时要到来，我们那边有心理师、护理师、社工一起帮你做详细检查。当然检查以后确定他有没有问题哈。所以现在还没有做那个心理师、护理师的。已经做过一次简单的，下次9月2号那天早上9点半要到这边来哈，我们再评估。当然那天需要3个小时时间哦。别人照顾他的人要起来，好不好 ？OK、好，那待你拿到，到时候会一起来哦。这个是跟我是独居老人有关系。没有定，你现在有一点问题，但是看起来也不是很严重呢。可能下次检查完以后才能确定怎么样哈。因为我一个人很孤独嘛，又没人讲话，也没什么。看起来是你是独孤，可能是正常老人呢。独居老人，独居老人啊。不知道你怎么办啊，你说一个人叫弟弟不灵，叫弟弟不灵。好，可以1月9号那天再回门诊哈。是出血，嗨，老是出血，干嘛？啊，做检查。对啊。来检验吗？来，给我。我上次不来了，这次来一次。啊，对啊，先去，去来了再来嘛。我这次有出血了，握拳头握紧啊。我不抽血，我就是转过去。再过几年才抽，过几年才开始啊！因为是老是抽血，我就想不死。那你们长一点死了，我不要，我不要抽血。啊，我不抽血。好，我不抽了，真的，我不要抽，我死掉不是就是要死掉就算了嘛。哎呀，抽血了，又弄这个弄那个来死，没有，他跑不来了。他只抽一点点，一管一管的，苦啊，苦不过。不要，忍耐一下，抽一点点就好了。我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真的，我不抽了，我死掉就死掉了，我要抽血，我又没有病。零管子回去抽。我病了就死掉就算了，那个这也没有什么嘛。就麻烦了。反正呢，没有规则，不自由，不怎样。那就要抽吗，小姐？续成一年，对，条件都跟之前一样，一样。那利率要改成机动的吗？还是一样固定？固定。固定利率。
到期要不要通知啊？到期要通知，你能通知最好了。号到八号柜台办理解，现在等候后将来背后柜台办理收下。好，我们先唱一次，从头，好吧？好。唱一次，我们先唱一次。嗦嗦啦嗦啦西哆嗦，啦西哆啦发啦嗦。嗯，然后下一句呢？再一次，嗦嗦啦嗦啦西哆啦，西哆西啦发嗦咪。嘿，很好，那你现在吹。对，从第一句吹到第二句哈。啊。嗯。就是这两句，把它吹熟了就好了，好吧？好好啊，你赶快吹熟啊！嗯，先练唱一次，唱一次，吹一次，就不会，嗯。嗦嗦啦嗦啦西哆嗦，嗦嗦啦嗦啦西哆嗦，啦西哆啦发啦嗦。